好，非常好的一个美的一个主日信息哦，真的很激励我们每一个人。好，那我们下面有一段时间哦，我们欢迎那个邓姊妹能够来为我们来讲解一下，就是阳大医院目前要招募一个基督徒团契的一个关怀志工，我们把这段时间来交给他，来掌声欢迎。特别介绍哦，杨姊妹她是阳大邓姊妹她是阳大的小儿科的医生所以她在这个医院有这样子的负担那教会一定会支持的因为这是众教会的事啊。弟兄姐妹平安，平安，感谢神哈！今天分享这个祭坛的部分，我真的是心里面真的是有大大的得着激励。看见很多青年，还有很多真的是很爱主的弟兄姐妹，又是很年轻的在这里。我相信神要大大的使用教会。对，那感谢主，今天讲的这个福坛就是我们在医院里面也有做的，就是我们除了礼拜五的这个祷告这个团契之外，我们礼拜一晚上也有一个祷告的祭坛。那其实祷告祭坛里面所做的事情，就是与神亲近神，那神就会为我们推开黑暗的权势，现在叫我们前进得地为业。那我们团契呢，已经大概有14年的成立14年。那主要的是做医疗传道，就是一边我们去做服务病人，一边我们做这个关怀病人的工作。可是我们平常关怀的时候呢，就是比如圣诞节啦、复活节啦、圣诞节，我们才会到医院去。然后做完之后呢，就结束了。那我们现在第二部分，我们做的是员工关怀的部分，就是辅导前地去辅导那些员工，让他们用神的爱去，让他们可以感受到医院的关怀。那这是推销福音的时候要做的事情，就是你必须要从冷冰冰的这样的一个光系当中要切入那个点。所以我们是认为福音是需要包装的，因为在这14年当中，确实很难突破。确实非常难突破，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新院区了。所以那一天呢，神就激励我说，赶快要去找院长因为你要抢滩投保，那军人应该都知道你要得地为业要抢滩投保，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就去要了一个空间。那感谢主为我们留了一个空间，就刚好在加护病房、开刀房重症地区，第一战区的位置，就是开刀房那些加护病房出来的地方，就有一个祷告的位置。所以呢，这个位置呢，刚好是我们做关怀的那个地点就是员工跟病人都可以来，我们可以为他祷告。第二个部分就是在住院的地方，住院的地方，我们病人来的时候，他来到医院他会害怕，所以呢，我们这个关怀志工呢就告诉他说，你有没有人来陪伴你？需要什么样的协助？你熟悉医院吗？我们就带你走一圈，甚至带他到病房去，消除他那个对医院的陌生跟害怕。第二个部分，他住院的时候，我们会有志工去牧师为他祷告。第三个，他出院回到家里了，他阿嬷在家里会接到电话，阿嬷你回到家里，请配合我或者是说有些人他不是住院一次，可能2次3次的，我们下一次第一次见面生，第二次就熟了，第3次就可以哈利路亚了，对不对？所以这就是我们的策略策略就是说，你现在传福音一定要用小聪明要包装，用什么？用神给我们的爱。今天我们在教会里面都是可以互相相爱的，可是你走出去的时候，你根本去爱陌生人所以我们为什么这个需要？因为这个禾场实在太大了。我们做了14年，其实感觉非常的孤单，因为我们没有教会来支持的。其实我们是没钱、没人、没资源，我们都是完全靠神的。包括你们等一下要拿到那本手册，都是我们自己出钱印的我们自己的同工才5个人而已。所以我们要印这些事情，要做这些事情，甚至要做见证，要服事。所以我们需要，我们看见的是禾场，庄稼已经熟了，但是我们需要同工去跟我们一起收割。那这些收割的都是众教会的果子。所以在约翰福音里面15章16节里面说，他说不是你们拣选了我，是我拣选了你，是主拣选我们叫我们分派我们呢去结果子，叫我们的果子长存，叫使你们奉主的名，无论向父求什么，他就赐给你们。我深深的觉得这个时候是庄稼已经熟的时刻。那我们孤独的走了14年，我们需要众教会的支持。
那你可以派有感动的同工进到医院里面去做长期的服侍。一开始的时候，你可以2个小时一班，2个小时一班互换。那在这个进入到排班之前，我们会有个训练。那我们第一次训练会约在10月6号，10月6号是礼拜4晚上。为什么选择晚上呢？因为白天我们都要上班。那晚上呢，安顿好孩子啊、先生啊，大家都该吃完饭了，7点半我们就在医院的大门口集合。那我们会在进到里面之后，我们再选择地点，我们跟大家做第一次的训练。那我们大概就是第一次的排班就是只是做单纯的关怀病人，非常的简单。你在教会怎么样爱弟兄姐妹，你就是这样的去关怀那些需要的病人。感谢大家给我这样一个机会来报告，感谢牧师，谢谢各位。训练的地方我们这边可以提供，所以你们再开会讨论一下，好不好？感谢主，感谢主，感谢神。好，谢谢邓姊妹的分享。我相信在医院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合场。我自己是护理人员，有时候看到医院在里面有很多需要的人然后我们自己也经历到那种很多的病痛。我相信这时候是最需要人关怀的时候。就像邓姊妹讲的，你怎么在教会爱这些弟兄姊妹，我们就要出去爱这些人。对，我相信那时候人的心是软弱的，非常需要帮忙，所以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支持，然后牧师说我们全力支持，所以呢，志工每个人都要参加。好，那接下来的时间，对，那个因为这里还有一张就是有一个报名表，所以报名表我们会先填上时间吗？对，你可以先填后面，就是后面有这个排班的班次啊，上午跟下午。那其实我们每一个班是可以有2个人的，所以你只要选择你可以上的班1到5。那这里的话就是有这个联络的电话，只要填写之后交给干事，那我们就过来收件，那你再打电话给牧师或者是基督传道，那我们就过来收件。所以我们教会会统筹然后安排在哪一个时段或者2个时段那应该就是成为我们的一个关怀的时候开始我们走进医院然后走进校园这是我们教会在未来的所要做的。谢谢。好，那我们翻开我们的周报第2页，我们看到我们的灵修读经指引。在今天早上我们讲到的也有讲到祭坛，所以呢，你个人的祭坛有没有预备好？你个人的祭坛有没有持续？这很重要。所以每天早上我们真的要有自己有一个灵修读经的时间，因为灵修30分，我们的属灵生命就100分。好，再来就是我们全教周报第3页，我们全教会的祷告会。所以呢，刚我们的那个传道也有讲，我们的礼拜5是一个超棒的祭坛，所以是我们可以经历神的时刻，也可以来就是遇见神非常重要的时刻。所以呢，跟你旁边人说，这个礼拜5晚上我要看到你。阿妹，好，接下来的呢就是我们的福音解签课程即将要开始，就在9月20号礼拜2的晚上7点。那在罗东教会，我相信这个福音解签课程上帝已经给了我们很多的智慧，然后还给了师母很多的那个 idea， 觉得很美吗？我们的那个福音解签包，很美对啊。我们了解一下，现在报名的我们现场有谁啊？来报名的来现场。同工都要参与来，我们现场有谁报名的？海南，你不是有报名吗？你没有举手？对，哇，要举手。因为教会就是要训练一批就是福音的勇士所以我们教会真的是付上了很大的代价。怎么说呢？因为时间是什么？时间就是生命用生命来陪伴我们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一个南亚神把我们神所设立的教会，我们能够发挥影响力。然后再来，我们又考量到弟兄姊妹的一个经济的问题所以所有的学生都不用缴钱你来上课的话，我们会送给你这一套我们哑铃只是拿这一包它不止这个250它值2500所以2500迷不迷人
非常的迷人，而且你是真的你有钱又买不到的。好，因为这一包是福音的解签提升包啊。好，我们有加提升这个字啊。升级版。哦，所以这个是升级版的。哦，所以我们希望真的像那个阿水啊，鼓励你来上课。哦，然后对鼓励来上课，为什么呢？哦，因为你那个地方要成为福音的出口。哦，一个出口，因为人很多，哦，所以你要有一套的东西啊。每一个人来，哦，那你就跟他解签。哦，透过神的话对人的心来说话，他们就会说哇，你们的神好神奇哦，懂我意思吗？好神奇哦，哦，因为神奇是神做的，不是人做的，哦，我们只是一个器皿而已，哦，所以我们真的鼓励，哦，真的我们就说每一个家庭的男人啊，哦，需要起来，好不好？哦，男人啊。哦，尤其是我们，你看我们张家的哦，从我们的张波波哦，然后我们的学艺哦、学良哦，还有学强，好不好？哦，真的我们都能够来参与哦，真的有时间上可以的话，好不好？哦，因为学艺他本身是海巡署的哦，时间我不晓得他有没有上班哦，因为上班的话就没有办法。假如真的没有上班哦，我真的鼓励你可以来参加。哦，一定是物超所值啊！哦，物超所值，像学生啊，每一个人都要来参加。哦，牧师都会点名他，知道吗？哦，好，感谢主。好，再来就是我们全教会2天1夜的退休会，时间在10月22到23号，所以我们就是已经之前就有先报名，然后有缴费的。那如果你真的牧师希望就是我们教会弟兄姊妹每一个人都要来参加，哦，每一个人哦。好，再来就是我们本周的各项聚会哈，请注意自己聚会的时间，还有服侍的人员。再来这边有一个好文欣赏，总有一些东西是无价的，等一下可以来看一看。